说书每周陪你读一本书，这是54集，我是主播水风刀。今天要来谈的就是高冲突人格。什么是高冲突人格呢？一般多数人处理事情都会试图解决或是消弭冲突，但是这些高冲突人格者会不由自主地以增加冲突的方式来回应冲突，无情地加以言语、情感、财务、声誉上的攻击，或是诉诸司法与暴力，而且常常起因是非常小的一件事情，却会被他们耗上数月数年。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一则新闻，实际的连线我们的场外记者。好的，谢谢主播呢。就在今天早上10点，火风刀成功夺冠之后，竟被不明民众指控有施打禁药的嫌疑哦。请问你有施打禁药吗？等等，你不要走啊！你有施打禁药吗？看到这段，大家可能不太清楚，我就带大家来看一段 VCR。想要跟本大爷比，我可是冠军呢、欸！你们全部一起上都没有关系。想要跟我拍照的人都排到南极去了。好，以上就是现场实地记者在现场采访的状况哦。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好的，谢谢记者。没有错，上述我们看到的现象，火风刀就是属于自恋型的高冲突人格。他看上去十分有魅力，而且常自认为比其他人优越。他们会以侮辱、欺骗的方式怪罪目标，并缺乏同理心，也会不断的想要从所有人的身上索取不配得到的尊重或是注意。好的，接下来为大家插播下一则新闻，将画面交给棚外记者。好的，我们这边看到了一名男子哦，前阵子指控他的老板对他进行精神上的折磨，我们来听听他怎么说。我老板真的很可怕，上秒还好好的说，很笑笑的跟我讲话，这下秒突然暴气说什么，我不做好，我就要把我开除了。这真的是一场触目惊心的事件啊！上述的这个事件的老板就是属于边缘型的高冲突人格。这种类型的人格呢，他们一开始都是极度友善啦，你也看不出来，上一秒笑笑的，结果他们下一秒就可以突然暴怒。他们会竭尽所能的操控他人，有时候会以说谎、自欺欺人来欺骗大家。大家出门在外一定要特别注意这种类型的人格。接下来继续插播下一则新闻。好的，谢谢主播，我们终于找到了连续杀人犯坏佑。据警方的调查，他总共杀害了87名年轻的女性哦，实在不能再高了。根据他本人自吹自擂的说法呢，他说他至少杀害了5、4、8、7位。那曾经有受害的女性都是很亲切、很善于帮助他人。那曾有无聊民众拍下这整个无聊的片段哦，让我们来看看实际片段的实际情况。以上就是记者在无聊民众的手机中发现的片段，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接回来吗？是的，在刚刚看的过程呢，我不小心喝了一口水，所以没有看清楚，但是我依然可以回答。上述这个事件的主角就是属于反社会型高冲突人格，他们这种类型呢，可能极度的有魅力，但是魅力是一种假象，用来掩饰他们支配他人的冲动。惯用的支配伎俩包括说谎、偷窃、公开羞辱、施暴，在一些更极端的案例中呢，甚至会杀人。他们非常冷酷，可以说是毫无良知。坏佑佯装成了一般的学生，利用了陌生人的同情心，趁人之危。反社会人格者骗人的速度可以很快，他们可以让你移开目光，然后瞬间的偷走你的物品等等。而坏佑一开始的时候就假装自己是一名受害者，让对方卸下心防。坏佑有虐待狂的病态人格，他的乐趣是来自于别人的痛苦。唉，五四八七位，大家真的要小心好吗？好，接下来让我们继续插播下一则新闻，我们将画面交还给棚外主播。好的，谢谢主播。目前刚好有一起事件发生在职场上，一名女子雷锋刀控诉公司同事对她进行性骚扰，那我们就一起来听听看她怎么说。我每天都很不安，因为茶又总是这样子，让我很害怕，每天都寄那个骚扰信跟对我性暗示。这根本就是支吾有事情，我根本没有做过这个事情。好的，这件事情结束后呢，警方
最新的消息是，就在叉右被公司主管开除过后，警方才开始进行彻底的调查，终于查证了叉右确实没有对任何人做性骚扰。他是一名妈妈生重病在公司里擦玻璃的员工。还我工作啊！还我工作！好，以上就是记者在实地的现场报道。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是的，我相信大部分人遇到这种事的时候都是手足无措的。这个事件的主角雷锋刀就是属于妄想型的高冲突人格，他们典型的特征是非常的多疑，极度担心，怀疑别人想要操控他们，而且害怕受到背叛。在工作上常会幻想别人密谋陷害他们，或是把他们踢出公司。他们总是疑神疑鬼，认为亲近他们的人有其他的意图，迟早会背叛他们。有时为了妄想避免遭受出乎意料的攻击，他们会先下手为强，以言语或是肢体来攻击他人。唉，真替叉右感到难过，就这样被开除了。那下一则新闻，我们将画面交还给棚外记者。好的，谢谢主播。我们现在来带大家来看一对母子发生的事件。就在今天上午哦，一名水姓女子在高楼上准备要跳楼，据说是因为活不下去了，小孩想要抛弃她。我们带大家来看看刚刚的画面。你把楼洗头你害死啊，把他们怎样我就清楚啊，叫你接拐我家族的按摩店，下面好谈你就是坏，整天在生病，生什么病啊，就是你害死啊，我就明哭。妈，你先冷静一下好不好？我没有抛弃爸爸，也不会抛弃你好吗？玩乐团是我的梦想，我不想去做黑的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啊我去跳楼，我去死好啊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件事情的经过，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这个事件的跳楼的母亲是属于戏剧型的高冲突人格，拥有这类人格特质的人往往个性强烈，喜欢夸大其词。他们会向人抱怨自己是某件事情的受害者，而且不断的复述可能是自己幻想的夸张情节。他们渴望注意力，害怕被忽略，他们仰赖别人帮忙解决自己的问题，倾向把事实与情绪无限的夸大。无论是他们的家人或是员工，都会耗费你许多时间与心力，因为他们常常会对寻常的问题大惊小怪。他们会让怪罪对象受到伤害，在精神上感到精疲力竭。所以呢，以上这五起的社会事件都是由五种不同的高冲突人格。如今有高冲突人格倾向的人越来越多，正是这些人造成你容易压力大、情绪差的来源。他们一开始看起来可能很可靠，甚至很吸引人，但一旦他们开始用言语攻击你，或者是试图破坏你的声誉，就完全变了样。他们的共同特征就是死不认错，要你负责。面对这样的高冲突人士呢，有理也讲不清，因为最大的问题不在问题本身，而是他们本人的性格障碍。这种高冲突人，他们主要有四个特征。一，大量的全有或全无的极端思考方式。高冲突人格在面对冲突时呢，经常只看得到一个简单的解决方式，就是所有人照他们想的做就对了。二，强烈或不受控制的情绪。高冲突人格者在表达自己观点时很容易变得情绪化，他们会突然的强烈地生气、难过、吼叫或无理来对待其他的人。三，极端的行为或是威胁。高冲突人格者经常显现出极端的负面行为，包括推人啊、打人啊、散布某人的谣言，不可自拔地与某人保持接触，追踪他的一举一动。四，责怪他人的执念。高冲突人格者最常见也最明显的特征，他们经常且激烈地会将错怪罪到其他人的身上，尤其是那些他们亲近的人或是位于权力位置的人。其实解决冲突的根源可以利用 CARS 应对冲突法。研究显示，有人格障碍人的胼胝体比较小，胼胝体呢就像是两个脑半球间的桥梁，能帮助两边顺利合作。所以有人格障碍的人呢，一旦生起气来，往往比较难让他们冷静，因为他们生气时比较难启动大脑的逻辑思考。有鉴于此，可以利用 CARS 来解决这些问题，让你更有效地安抚高冲突人士的愤怒情绪，并引导他们的注意力转移到解决问题。第一步，连结。首先用同理心、关心和尊重的话语让他产生连结，这样通常能够平息大部分的冲突。第二步，分析，和他聊聊可能的其他选项，将许多的可能性纳入，这样可以让他们感到有权利跟受尊重。第三步，回应。
回应高冲突人格的诀窍是坚定的回应简短准确的资讯，告诉他事实。第四步，建立界限。对不当行为设立界限的诀窍是建立规则，并明确的提出违规的后果，不要指望完全的控制他们，能有效的抑制他们的行为不再越界侵犯你即可。所以我们身边呢，充斥着许多高冲突的人格，他们可能是你的上司、下属或是顾客，他们占了总人口的十分之一，到处都是。我就曾经遇到过好几位，真的是把自己弄得非常痛苦。他们看起来就跟一般人一模一样，甚至也很和善，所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很难分辨。透过书中的方法，可以让我们分辨出这些人，尽可能避免与之接触。因为这些人在遇到一些事情上，会发现他们的处理态度很可怕，甚至无论什么事情发生，都会把错指责在对方的身上。最后要问不可门的问题便是，请问你身边有高冲突人格者吗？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你今天约了吗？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分享给你身边所有，不管是家人啊、上司啊、亲朋好友啊，有这种类型的人格，请他们要特别留意跟注意咯。那就这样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拜拜。